短视频自动化搬运软件。先点赞收藏或者关注公众号一推 AI 下载。经常听到很多人说搬运做不了了，但是你做不了，为什么那么多人还在做？所以是你做不了了，不是搬运做不了了，这是两个概念。你没有能力做，不代表所有人也没能力。去水印用斗助理包含了单链接、去水印主页、批量去水印、提取视频中的音频，也可以检测敏感词。处理视频就用视频拱一键导入。批量制作。不管你是做好物推荐还是起号吸粉，制作一个合适自己的背景特效，就可以让软件批量制作视频。视频狗经过大量的测试，将修改视频的参数内置到软件里了，然后你再结合背景特效，就可以让你的视频原创度大大提升。特效也很简单，按照软件的操作演示去操作，你也轻松上热门。软件不是免费软件，如果你现在也面临着生产视频难的问题，那么关注微信公众号一推软件，或者私我获取。